他的左肩膀啊，这上礼拜就不太舒服哦。打击的时候，他的前面的可以说是手的用的力量都比较猛。轮到打击的是高志刚，前面三次打击并没有安打。过去呢，高志刚是七场比赛六场有安打，而且还连七场比赛上垒。对，不要忘了，他也有具有长打能力。嗯。有的时候一棒二垒安打就直接把一垒的跑者送回来。高志刚在生涯对战沈玉杰38个打数9支安打没有全垒打，对阵打击率是.237，两次保送9次3振。哇，现在两个坏球没有好球了，一垒空着的下一棒是周广胜，不是一垒是空的，一垒是有张泰山。那空着的话这样投是 OK 的。对啊，现在一垒有人的话这样投是保送就有风险。嗯，再见分就要上得点圈喽。林月平在场边热身。这一个球左外野方向，这是一支再见全垒打，高志刚轰出了一支再见2分打点的全垒打。哇，高志刚本季个人第二支全垒打，是一支再见2分打点的全垒打呀！哇，再见2分炮！哇，果然总教练说他有长打能力，一棒轰出去了。再见全垒打，本季中华职棒他跟陈金锋同一个等级的了。之前再见全垒打是陈金锋的再见2分炮。本季高志刚也来一个再见2分全垒。